敢闯青龙寨，不怕死吗？南霸天，下次出手可别这么轻了，我怕你机会不多了。你这个叛徒，我先收了你！啊！啊！ 死在我手里，现在儿子来寻仇，也要死在我手里。可惜啊，你个老猴子，废话还挺多的。师兄，爹，快点走啊！爹，别管爹，爹走。